23岁转业演戏，因演反派走红，事业火红，却不幸病逝，享年42岁。还记得当年很火红的电影《虎胆雄威》里面的那个大反派吗？可能大家的目光都聚焦在李连杰和张学友的身上，但是里面的大反派医生也是让我影响深刻。一个帅气的演员，他就是鲜为人知的王骁。王骁这个名字对大家来说应该都是比较陌生的，我也是在电影《虎胆雄威》因为他饰演大反派医生的演技和气势被吸引到了。1962年出生，18岁就参加入伍，是个文艺兵，当时在福建省军区歌舞团担任独唱演员。退伍军人都会专业，而王骁抓住了这次机会，开启了演艺生涯。80年代中期，王骁远赴当时影视业发展蓬勃的香港发展，参演了30多部影视作品。因为长相帅气，而且还带住一丝丝坏人的气质，加上自己的演技，他饰演的大反派往往能让人惊讶。期间他也不断学习，想要考取导演。89年考上了美国伯克莱大学导演系，不出几年继续要深造。演艺圈的人一致认为，影视作品中的正面人物总是要比反面人物容易演很多，反派的人物性格是要经过很多推敲的，不但要真还得。不过王骁的表演功底就是这么扎实，在《虎胆雄威》中饰演医生，在第一次炸弹勒索的时候，印象最深的就是他给李连杰打完电话之后，然后变好心人帮老奶奶过马路，紧接着设计第二次劫案，以参展人员身份进入展会，整个计划很完美，加上出神入化的表演，让人拍案叫绝啊。细数那些他的作品，《上海皇帝之岁月风云》中的吴强，《战神传说》中的14皇太子，《一代枭雄之三之奇》中的雷洛，《北京故事》中的刘一达等，很多影视的角色都截然不同。然而对表演功夫了得的王骁来说，可以轻松游走在各个角色之间，更是凭借《北京故事》中的刘一达出色表演，获得奥斯卡4项提名，第6届金像奖，10大最佳外语片奖，美国独立制片人奖，亚裔人士制作最佳电影奖。除了演员的身份，其实他也是一名导演。2000年回国后，还自编自导自演了一部电视剧《行政》，眼看住前途无可限量，一个好演员，一个出色的导演就要诞生的时候。命运却开了一个很大的玩笑，在拍摄完电视剧《承诺》之后，2004年因为肝癌英年早逝，才42岁。如今回头一看，十分可惜。像这种低调又有才华的演员，在如今的娱乐圈是少之又少了。不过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，细看他跟男演员谢苗长的极像，不管是五官还是眉眼之间的神态，几乎可以以假乱真。但王骁始终是王骁。